谢你辛苦的照顾我、教导我、陪伴我一直到现在。也谢谢你和爸爸辛苦工作赚钱，让我和哥哥妹妹能快乐的上课。虽然你们都老了，但你们永远是我那心中永远不会老、一直都很美也很帅的爸妈。以后就让我和哥哥来照顾你们吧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亲爱的妈妈，谢谢您总是随时随地的关心我，虽然我有时会让你担心，也谢谢你在我考试前能陪我熬夜温习，但是考试时还是会很粗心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亲爱的妈妈，对不起，让你生气和身体不舒服。谢谢你改正我的懒惰，也谢谢你辛苦的工作和照顾，让我和哥哥能快乐的上课。长大以后，我也要像你一样认真的照顾你。妈妈，我爱你哦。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从以前到现在教导我、养育我，而且还努力赚钱，给我一个温暖的家。每次朋友要跟你借东西时，你都很乐意大方的借给他们。虽然我们家不是很有钱，可是你常说恩典够我们用。这样的行为让我学习到分享和知足。长大以后，换我和姐姐、弟弟照顾你和爸爸。母亲节快乐，爱你哟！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从我还是爱哭爱闹的小孩子，一直细心的陪伴我。我也知道你工作一整天很累，可是我还是一直让你生气，对不起。谢谢你，当我没自信时都会鼓励着我，让我更加自信。上次受伤时，你带着我去许多医院，陪着我跑东跑西，每天为我担心。我以后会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，不再让你担心。祝你母亲节快乐！没有爱你，是。亲爱的妈妈，对不起，因为这几天你都在生我的气，因为我对客服老师都不礼貌。我有在反省，我知道这是错误的。我记得我以前哭的时候，你会安慰我，也会陪我玩耍。我记得那是最美好的时光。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！我爱你。开始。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每天教导我们做人处事。我知道你的脚骨折很不方便，但你还是坚持的动手术。虽然你不在家，但我每天睡觉前都会为你祷告。我希望你能快点好起来。也谢谢你照顾我们，我以后也想跟你一样照顾受伤的人。祝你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好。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每天照顾我，也谢谢你和爸爸赚钱养我和弟弟。虽然你身体不好，最近生病，我很担心你。在我心中，你却是个善良又年轻的妈妈。等我长大后，我一定会孝顺你。祝健健康康，爱你的儿子玉洁敬上。